三界之中，从来没有一条路可以回头。水就是龙的生命，只要你回到水里，一切法力都会恢复的。去把龙也拿回来吧，你是东海龙族最尊贵的公主。 我乃龙王之女海兰珠，只因人间九位降临，父王特地派我来此，助宜州百姓渡过难关，却未曾料到会遇到你。珠儿，是我错了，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我已经给过你机会了，在府衙大牢，我被人冤枉，受尽羞辱，我没有想过离开。 在这一州祭坛，我遭人唾骂，还被塞进猪笼，我也没有想过离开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在等你，我每天数着日子在等你。最后我等来了什么？等来的是你要取我的眼睛。你真的是伤透了我的心。 珠儿，不舍不问不由分，直到我落入这银河水之后，我才明白，如果爱人之间没有了信任，那所有的一切都不复存在。珠儿，是我错了。珠儿。
是剩我一人。我求你，我求你再相信我一次，哪怕一次就好，珠儿。不是所有的事情都能够重来，就像你我现在这样，我已经不再信任你。承认曾有过，陆海生，我流落人间，与你有此孽缘，真心错付。但我念在你陆家曾对我有恩，从此之后，我们两不相欠。珠儿，我求你，我求求你不要离开我，珠儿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珠儿。痛彻心扉的残忍，是剩我一人，数着你留下解不了的恨。从今往后，天上人间不复相见，不复相见。数着旧日的黄昏，等待着那个人，珠儿，数着遗憾辗转重。